我们先去前面清怪，前面还有，还有消团。哦，左边左边。哦，我看到，我看到。 后面还有一个，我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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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头上还有紫晶石，然后那个大 boss 就在这了。还没囤护光，知道主要就是往我后面回头路那边打哦。OK 哦，嗯，那你要先去挖那个好。感谢，还帮柯宇斗，谢谢。就等你喊 OK， 我们就开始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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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决战吧！他在追小帮手，嗯，也可能是我。那个护盾没了，就真的往后补。来，抓到他的攻击了。有一些其他小虫哦，我在打，可是我快死了。哎、欸，会滚的，会滚的，哇，死了！好，哇，不行！会滚的，我过去，你们，哇，那个下面，对，可以救吧，可以救吧，我不管。他被咬，你在哦，好，就，赶快跑。你们可以有繁星，我救了。他现在追我。你们再去先去救那个小帮手。枪怎么这么容易？他冲了，他用冲的，就过热。躲过了啦！啊，追我！对，然后跑很远。对，他真的是血到一定程度就会护盾。开护盾。完，看他追谁。哇，你的位置有点讨厌。会烫。有，我这边不会，我这边没事。赶紧跳走。
小只的太烦了，他打人也很痛啊。屁股露出来！我要去救他。哇，忘记他这招了。等一下哦。忘了，他最后一下。举他追我。啊！干，卡住！我被小蜘蛛打死了。我们两个死在一起。他现在追繁星，我看不到你们死在哪。斜坡，斜坡，斜坡。哦，好好好。嗯。追一个我就走了。哎，他追你，他赶紧，赶紧，赶紧！不管，不管，不管，不管！哇，这一集，这一集，这一集疼，这一疼！橘我倒了，你先叫他，我帮你看。橘你后面。我大概不行了。骗你的，我走这。好烫，好烫，好烫。橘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们都站起来了哈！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可以。好。哇，橘，不是橘，巧克力，你小心。蜘蛛好多，你好多蜘蛛。小只的我可以尽量打。又能倒，又能倒了。你在盾里面，那个盾里面好 ，OK。是是不管，我一定救你。哇，来了！他怎么瞬间救到？救到！救到！救到了！哇！钢铁意志，按住！屁了，不行！哇，你们啊，没了！不能啊，这个你看，它全部那个全都是会烧哎。对啊，所以我刚刚说这关会很难。超级哦，比刚刚难好多、哦。我宁愿打三只。It's so hard. 再次灭团，这一次真的是那个啦，地形关系。就进去之前我就说这一次可能会更难打。也、欸、就是我撑超久、哦。最厉害的，不行，不行，他关卡还是不变。还是炼狱的。对啊，还是我们先随便玩一个别关。看啊、哦，冰的，闹鬼！你要闹鬼了？局面玩过闹鬼吗？我们玩看闹鬼啊，那是就只是玩开心，鬼抓人。欸看看哦，我是被抓的那个。局，你的任务是不是什么都没办法接啊？对啊。好。那现在关卡一直锁在这关啦，我们没办法玩，我们就玩别的，恶心就好了，玩闹鬼。是谁抓谁？鬼抓你。鬼抓我们！跟你讲，这个恶心就够了，这个就本身就超难。他们可以打鬼吗？不行，那个鬼是无敌的，他追谁，那个人就是一辈子都要跑。我的，认真。还有几只鬼？一只就一只，还跳。对，他想要解的，他应该跟我们一样是解那个任务。金鱼刚刚好了，金鱼。他看我们不打那个任务就跳了。哼，运动家精神呢？就在想刚刚那一关，
是不是可以不用举那只角色啊？我在猜啦，这只吗？就是四只角色轮流替换那种感觉，像这一场可能，因为以理论上来说就是四个职业各有啊，哦，各有一个。但我这个角色很好 juke 他们。对啊，很好 juke。但我是上一场啦。对啊。就是如果 我被追，我可以就是拉远处让他去救人。哎、欸，先小心那个那个。我什么我也死了？龟龟啊，你们不是你们太靠近中间被压扁了。不是，刚没看到那个哎、欸，绿绿的、啊、有啦。没，我这我画面没有绿绿的。居然对。这恶心哦，这没有，这恶心哦。哎，北极了。欸、鬼不会追我吧？我还想说是不是鬼？不是，你们都是被压死了，你们的位置。哎、欸，军人会看到一只半透明的，半透明的是鬼，半透明的那只。我没有看到。等一下就会看到了。因为他会阴魂不散。脱离鬼的最好的方法就是去死，他就会换追别人了。他倒了，很像、喔。那是什么啊？他在打鬼吧？也怕。这个很奇怪，是什么？哪一个？你说透明的那个吗？没有。哎、欸，就他，打他，打他。那个，你说那个拿钱的是不是？对。刚、啊、刚、這個、看到一点点。透明的这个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是鬼啊！未知的恐惧就是鬼，就是鬼。哦。他好像追举你哦，他你赶快跑！举刚那一只直直会乱跑，那个是 Diablo 的那个什么宝藏哥布林那种，你打他就对了。他身上很多矿石。哦、那个举不要在这里，你离开家里远一点吧。哎、欸，举他追你的话很好啊。对，你滚！他走其实很慢，只是就是被他追你就是一辈子。他追你是最棒的。对、欸，那小帮手瞬间就跳了。他有在追我吗？有，他很慢。哎、欸，不要引来这边，不要引来我这边，你快死了！你有糖果吃吗？那个糖果吃。哎，总剩下我定。换了。修。加油！我去努力的挖水晶，只能靠消团哎、欸，感觉局好像吃到糖果。啊！我掉下来了。又一个小帮手来了，我看可不可以挖消团帮局补吧？不。看能不能帮我补吧。哇！我又摔了，我也很疼了。小帮手还在挖耶，你好棒哦！老师在挖钱，可以啦，没事啊，这个恶心而已。加油，局！让你感受未知的恐惧。他的攻击就是那个大范围的伤害，所以你靠近他就是马上逃，其实就没事。你要不要摔死？小心别摔死啊！我在努力活下来。好，有四颗了。小帮手不帮忙泡棉啊！我想一下怎么上去。繁星呢？繁星你在哪？我在挖。我需要支援。你要？怎么声音那么近啊？你要你飙一下吧。在挖绿绿的东西，这里。高速吗？我没看到。对啊，高速。你可以到那里也都可以啊。好，我去中间，我去看一下。他在家里晃。挖死！为什么？怎么了？我已经拉走了啊。还有小只的、啊，死了。我救你！
没事啊，又是一条好汉。后面上面有没有看到？后面上锁到那上面就可以了。哦，好。哇！只砍到你了，就是哎，狙你后面。反星回来哦，那边那个鬼往那里走喽。小心哦！哎呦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那边不用怕，有在。在哪里呀、啊？你在干嘛？你会死吧？嗯，我要死了。你怎么了，局？他勾到峭壁边边。嗯，反正那个消团你挖，这个对我来说。哦，好。这个钻一钻就有了。逼我 ，biu biu biu。咻，没事没事。这场完全就是要辛苦局了。家里附近都挖了，水痕杯子还有哎、欸，也有，我看。What the？ 你射到什么了？哇，我没有看到那里有洞。哇？哎呀，该追谁？不知道。等下救你，你辛苦你。你可以好好玩游戏了。他好像是追小帮手。哦耶！小帮手去死吧！但是小帮手来救我，他真是想害我一起被炸。他是不是王八？啊！哎，真的是他追小帮手。是吧？那局我来了，局你可以开心玩游戏了。我一个起来又下去呢。没事没事。确实。我敲巨能枪好像没有我想的那么好用。CD 还是太久了，才休息。哇、哦欸、哎呀，怎么在家啊？喂，不是我。哇，小王手不会玩啊，他以为还要打、啊，他也在加绕啊，白痴哎、欸！我把水妹子放着，我走了。我也要放着。这家不要回了。接下来应该到往远的地方走了、嗯。他死了，注意哦。看来是我哎、欸。繁星加油！好，我要死喽！你别死啊！八颗了，八颗了！真好，不用打怪。对啊。我拿到了一个亮亮的东西，但我不知道怎么上去。好，我看看。去那里。哎、欸，GG，对对对，你走那颗线。对，那边有线哦。那个我放的，是啊，这边是哪里啊？我是谁啊？我帮你拿。偷？那个是升级用的东西，也是很棒棒。我去找其他的。
对，这边还有很多小团，所以横杯石就是很暗的，它也会发光，它都在墙壁里面。你们看到墙壁很多一点一点亮亮的。那是被挖。有、欸、这里有、哦、看到地上吗？嗯，我在看，哦，有看到你了。好，你等一下哦 ，boss 啊，你先走，你先挖，你先挖 ，boss 还没来。在哪？哦，有看到。这里好多小团，但我不知道怎么挖哎、欸。没关系，我们小团也没那么缺。哎、欸，你该走了，你该走了。那 boss 在怎么生气气？我要重新接近了，等一下再来啊。第九颗。哎、欸，他好像不是追我了、哦。哎、欸，他不是追我了。我先跳个我受不了了。好。他好像是追小帮手。嗯哼。他像移情别恋。是吗？他是追巧克力。他不是追我啊。我总觉得怪怪的。这屏障内会回护盾。哇，这个黏，这个黏哦！我觉得他好像在追我。辛苦你啦！哎呀呀，我拿个补给就走了呗。哎，你怎么在家里？舒服，好，我走了呗。笑笑，哇，这个好扯，好移情别恋了。就因为我刚刚跟他靠得很近，暴君，这下面好多小团啊！对啊，我说我们不需要小团，要蓝色的石头剩一个，要，我没有补到，我没有弄到物资，我也假的，对，哦，我蓝这边我有再找到了，好，我拿一下物资，他暂且好像没追我。我拿到了，追谁？哦，有追我，他只走太慢了。哇！他敢把屁股藏在里面，射不到。欸、你们看一下，我在那个很下面哦，那里有水痕杯子，看那个橘可不可以来拿？那里？我啊、哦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。也太下面了吧？对，这边我这边狙，我这里看到我吗？对，对，下面我下面我下面，那不用管我解决他。下，去暴君，拜。我走远一点哦，那个鬼差不多到了哦。狙，你有看到吗？那边我已经挖了一颗出来了。我没有看到这里，就顺着那个下面往下就可以了。我拿，狙你保护我。好，有拿到就好。OK， 不对，感觉是反了。嗯，应该你拿吧，我火力比你凶哎、欸。好啊。这里好多小团。可以走了，不需要了。要吧，也够第二个哦。好，你们回来放，怕那小帮手都把那个补给箱给吃了。要走哪里啊？走这边、啊。就是上得去吗？走这里啊。喂。哇，这个关够不了。哦，橘小舅。完了。怎么了？你们怎么了？你怎么把鬼带到我们这儿来？没有啊，我在超远的。你看刚错，我在超远，除非鬼又移情别恋喽。没有，是追你耶。可是我超远了，可以按的，是不是？可以按的，可以按，直接按。在哪按呢？哎呀，举按。我一觉得好多小粉丝了。啊，他们能来帮我挂太多哈。呜呼。
直接粉丝。我叫补给舱，你们可以去。鬼应该还持续追我，我继续跑。我还好。而且我离很远啊，他理论上不会攻击啊，嗯，他就只会一直追了。没有，他就是走几步路会开一次招啊。哦，他在追小帮手啦。啊，是哦。对啊，有一些别啦。奇怪了，我就说吧。鬼是很乖的，他不会乱炸、啊。他会移情别恋。他只是会移情别恋而已。对。感觉是有其他人跟他靠太近了、啊，然后他就会反而追你这样。好、哦，优先追靠近的。啊，补给舱为你们叫你们没差。我现在还有还够啊。哦，我想说你刚刚说要。来喽来喽来喽，鬼来喽！鬼不是找我，好像还是找小帮手、欸，小帮手在这里。小帮手你就走哦。我有点害怕。哎呀，他最后，他最后，他最后了。哎呦，没事。哎，我是小帮手。噔噔。来帮忙打这个，确实。来来来来，冻住，确实。走喽，准备走喽。炸我！回来喽！哇，完蛋了，卡下去。哎，差你一个啦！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速度很快。咻 ，easy。我还以为你会带他回家。带回家。只要慢一点就没问题了。噔噔，冒青烟。哇，15756经验，好多、哦，很多吗？哦，因为这个双倍经验，双倍经验有鬼，加爽爽，舒服。但这个小帮手不行。嗯、我跟他讲 thanks， 然后就把他踢掉。他也是挺努力的。对，但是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挑战的是四星，我们需要大帮手。跳跳先。奋战八秒。哦，看哦，哎、欸，有啊，换关卡、啊，三只，看看我们今天有没有办法。想要怎么升，想要怎么抢，就努力吧。去的话也不会导致立即过热。弹红色物弹跳，哇，弹跳感觉很强。可是我现在是蓄能，蓄能射击不会导致立即过热，这样就可以连发。来哦，这个四星难度哦，我们看看有什么。有什么可以喝的？今天都没喝。莫临时开采没用啊。
喝个开心。Yeah. 噔噔噔，是广告。大伙可以来喝一杯哦。来来来来，不灵不灵的。叫你喝也不喝，怎么没显示东西？他没有加什么的，这没有加哦，吃好了。还要我喝？哎、欸，85元，哇塞，85元给你喝，你不要？金闪闪的杯子没看到啊？你还扔出去？我等一下就把你扔出去，你也金闪闪的。哇！你等一下要救我，你不可以扔我。有带了救人比较快的了。没事啊，只要有人问是谁跟谁玩，有没有什么游戏就吃广告。哎呦，这么好，那聊天室刷起来。不是这样，他们不最爱这样了吗？八十太高了，我。我拿。茉莉在丢。这太高了，高我太矮了。小矮子。傻。